你另存之后发现，就是说知道之后也是一个方，或者说另外如果乱码你就改嘛，不就是65001，不然就话就是那个就是那个什么950哈，OK，所以刚刚的部分的话，我们大概就是把这个部分把它改出来，然后再来的话，我刚刚这个哈，这个地方，所以刚刚的程式基本上最后的话其实还可以再精简。所以我刚刚有把这个程式在等于跟刚刚一样哦，下载网页跟下载 CSV 啊，其实也蛮多地方都可以把它砍掉。有哪些地方可以把它砍掉？其实云端上我有再把它试了一下，我发现哦，其实有些地方哦可以不需要，可以把它拿掉的，我把它 back 回来哈。所以特别注意哦，刚刚假如说你这个地方没有改正确，原来是65001对不对？如果你执行的话，它会变成什么？下载的东西哦。一定是乱码所以如果你看到乱码，当然很简单，买嘛就变成这样子，很简单嘛。其实说真的，不是65001，不就是950？除非你们公司哈，可能有日文的、有韩文的、有越南文的那个可能就是数字又不一样。那你怎么可以知道？就录制一下也会产生那个了哈，就把它改950，基本上执行一下就 OK 了，它就出来，一定应该就正确了。OK，没有问题。第二个就是说呢，我要的资料，比如说现在有总共有 A 到 E 五个栏位，那我刚刚讲过哦，五个栏位一的话表示要显示。如果你那一栏，比如说我 B 栏，因为 B 栏好像全部都是蔬菜，我刚刚看了一下，Ctrl 向下，从头到尾都是蔬菜。好，OK，所以它好像这边只有放蔬菜的价格吧？OK，其他好像就没有了。OK，如果说这个种类都一样，那其实没有必要。所以如果说你将来不希望它显示的话，很简单。这个数字哦，代表是第几栏，有没有？所以你第二栏不要的话，请你改成九就好了。九的话哈，就是不显示。所以如果不显示的话，你把它执行一下，你会发现哦，它本来应该是会有总共有五栏，对不对？你会发现，如果这个九的话，那表示这一栏就是第二栏就不见了。OK，应该可以懂那个规则吧？如果你最后比如说哪一栏比如说那个最后一栏那个不要的话。那你最后一栏这里把它改成九，执行的话，那最后只会显示你要的那三栏了。也就是说，一个九就表示说呢，你有解码，现在就变只有总共只有三栏本来要有五栏的，OK 所以大概会有这些地方可能需要注意另外最后的话还有就是说，其实很多地方都可以把它砍掉，哪些可以砍掉？其实从 name 有没有？到那个 pattern form 上面这些其实都可以把它杀掉如果你不确定的话，你可以注解啦。我前面讲过嘛，你可以按右键这边有个编辑这个就是可以让你把它变成注解另外的话呢到哪里这个好像一定要，那这边把它注解掉。还有呢哪个地方一定这些其实都可以这个一定要了，因为这个编码方式了然后还有一个地方一定要 true。就是什么 comma 的，因为我们要按照逗点，有没有？所以哪个是逗点的 comma 的，有没有？按照那个 com 哪一个？这个吗？对，comma 的，有没有？OK，它就按照逗点分隔的。那你要为 true 不然的话，如果你这个没有你会发现它那个 comma 的逗点嘛，它就没有变没有分隔了。那如果你把它变成 true 的时候它这个地方呢？就会帮你做分隔，也就是说其实呢，这其他的程式其实理论上都可以怎么样 delete 掉，所以其实需要的大概就只有这几行，也就是先下载嘛然后给它编码方式，给它那个分隔方式，所以未来如果你分隔方式不一样的话，你可能要不一样的那个参数最后这些都不要，就大功告成了最后精简的版本我有放一份在云端，所以以后你就照着 call 吧，你也不用重新录制，不用每次最后再来录制一遍，不用，你可以透过这个部分去做修改，已经够精简了吧？所以我想这个东西其实我看网络上也没有人特别讲这一部分，书上好像也没有特别讲这部分，这有时候是实际上因为是实际上的需求我自己去把它就是踹出来的，OK 那这个做完之后的话，待会我们其实还可以做其他练习。其实网络上我刚跟给各位看到
其实从那个什么台北市政府这上面一堆资料，那其实我刚刚找了那个什么所有里面，到比如我很想知道几件事，比如说台北市哪个地方失窃的这个啊，这个失窃率最高，哦，哎哪一还有哪一区，哪一条路，或者是哪个时间点最容易遭窃，哎，我想知道这些讯息。OK， 因为如果知道这些讯息的话，当然我将来买房子，我就不要买那个容易被偷的地方嘛，对啊。然后啊，哪个时间点？如果那个时间点，那可能就要加强哈、哦，去做一些防护。OK， 那怎么？第一个当然你可以的，从这个找一下，也许你从什么这个大平台有没有？然后搜寻一下，搜寻什么？搜寻那个住，刚刚这个叫住宅窃盗点位资讯，这个应该是。是不是警察局那个什么警察局提供还是哪个不知道哪个局哈、啊？然后这边的话你会发现这边有预览，一样嘛，预览的话一样会有一个连结。那这个连结基本上哈、哦，我们一样可以怎么样，把它先确定一下说它编码方式是哪一种，下载下来之后嘛，把它打开了，按右键，那你可以怎么样？编辑一下，那另存新档。我刚刚讲了另存新档之后就会有一个结果啊、哦、，ANSI 有没有？所以也是950。然后再来确认说它有几个栏位，一二三四五，五个栏位，对不对哈？然后呢，我们就可以把它先下载到我们的 Excel 里面了。所以哦，基本上我这边已经下载，所以下载下来了。OK， 那、啊、下载下来我怎么知道哪一个地方呢？失窃率最高。不过它这个地方哈、哦，区的部分有没有是在地址里面？所以你如果要做枢纽分析之前，你需要有。需要怎么样把这一个地址里面的区抓出来，有没有抓出来之后，你可以用什么枢纽分析表？我这边用枢纽分析表跟枢纽分析图啊。我后面这个我就是请各位回去可以试玩看看，是 OK 的，没有问题。但你要先有一个栏位，就是哪一区。那有一区之后，你会发现哦，这个是真的从这边资料抓过来做枢纽分析。我看一下，应该啊，对。这个了哈，这个是原始资料，这个是我为了要做枢纽分析，那我要需要知道哪一个区嘛？可是哪一个区的资料在哪里？在这个资料里面，所以我必须要把它抓过来到这里。OK， 啊，这个动作当然第一个最笨的方法是土法炼钢，最聪明的办法哈，什么用公式吗？用 VBA 也可以啦 ，OK 哈。不过这些方法看自己想一下啊。我这边是用很简单的方法，直接用个公式就好了。MID， 哎，因为什么 MID？ 因为刚好它刚好在第四个字，刚好三个字，所以抓过来哦，不用把事情想复杂。所以这个是像这种东西啊，不要没事哦，就一定要写程式才能解决这种事情。简单的是简单啊，这个怎么来的？这个就比较复杂。哪一条路上，所以一定在区的下一个字，到路的前面一个字，好 ，OK， 所以基本上我是用什么？用之前有讲过的 find 什么呢？我是规则是先 find 区的下一个字，所以区加一有没有？然后到那个什么呢？路减掉区这个区间的资料，我把它搬过来。啊，当然，如果有错误讯息的话，用 if a 把它过滤掉。所以打过之后，哎，就哪个区？啊，最后利用这两个栏位，因为有这两个栏位嘛，那所以我就可以做出枢纽分析表，有没有？哪一区的失窃率？最后我把它排序一下，啊，没有，最后就排序嘛，排序 z 到 a 就好了。所以看得出来哦，治安最差的就是中山区 ，OK， 其次就是士林，哎。这两区好像都比较偏北哈，而且士林我记，哎呀，北投也是哎，士林跟北投好像以前是属于那个台北县，后来才划分到那个新台北市的，而且比较偏北，所以哦，其实好像那个偏北好像还有内湖是本来以前房价没那么高啊，这个是旧社区，所以好像反而是新社区哈，是治安是相对好的，还有文山大安区、中正区。这些都好，不过相对它房价也比较高一点哦。OK， 啊，至于会差多少，好像也差一点啊。至于哪一条路是治安最差的，应该可以猜得到。那边就是会
会有很多那个嘛，深色，对呀、啊，哈、哦、，OK， 所以你可以猜，应该也猜出来吧，哈、哦，林森北，哦，那排列，忠孝，南京东，南京东，南京西，刚好中山北路左右嘛，所以也是在那附近嘛，那民权，民权也就是在南京再过两条路嘛，对不对啊？民权，民生有没有那一带嘛，哈、哦，中山北，哎，有没有？所以其实这是就是以前的那个风化区的那个地方嘛，所以哎显见啊，新生北也是在那附近啊，啊内湖可能比较偏一点点 ，OK 啊，大概是这样的哦。啊，什么时间容易遭窃最多 ？OK， 看得出来，早上的10点到12点，为什么？因为大家都上班了。哦，啊还有呢，10点到12点，因为大家都睡着了。OK， 不是哦，哈、哦，这大概统计的资料。还有什么时间我们可以用那个可能是磁条复合的磁条图可以显示各种有没有各种情况、哦、OK， 所以这个其实都没有用很复杂的方法，主要一先把资料抓下来，那其实网络上给你的实际上是一个 raw data， 所谓的 raw data 就是说它给你一个原始的资料，那如果你需要你要的资料，当然你可以用一些简单的方法，像我是为了要做枢纽分析，所以我要先产生区跟路就好了。那、啊、其他的话，后面部分就很简单了。OK， 那请各位试一下啦，这一题我是直接拿那个也是那个什么台北市政府里面的那个，所以你可以 Google 那个查关键字就窃盗或者住宅窃盗哦，他会把104年的1月份到108年的8月哦，其实这资料还蛮完整的哦。啊、全部都在这里，来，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哦。OK， 所以，那当然，如果你今天用 Python 用 R 来做啦，其实道理也是一样，也是把资料抓起来，然后再去做什么，做一些所谓的产生你要的栏位，然后再来一样是去做枢纽分析。不过 Python 跟 R 哦，当然如果跟 Excel 比起来的话。其实枢纽分析表、啊、真的是简单太多，因为图形化的这个部分相对的会比较起来是没有那么复杂，不然你如果用 Python 来做的话、啊、可能还要用一个 Pandas 的一个模组、哦、或者是说还要用一些程式的手段才能完成啊。当然、Excel 的好处就是说它有一些工具、啊、是可以用视觉化的手段、啊、如果你要把它变成自动化，你还可以再把枢纽分析表结合 VBA 一样可以做出视觉化的结果。OK， 应该可以懂我的意思吧？我觉得这一点哦，如果我实际上，因为我几种工具我都在用，我发现哦，真的一般人哦，如果以大家就是说目前功力，假设你还不是 level 还不是那么高的等级的时候啊，其实说真的，这些功能哦已经足乎你一般工作上的使用了，只是说你要把它。哦，熟练而已 ，OK 哈、哦。那当然 ，CSV 的档啊，哦，像台北市政府就500多个了，而且我觉得还蛮好用。如果有时间的话，你自己可以再玩玩看哈、哦。啊，当然缺点哦，讲一下缺点，就是如果是 CSV 档哦，用 Excel 来做是非常恰到好处。但如果你用 JSON， 哦，因为有些网络上提供 JSON 其他格式或者是 XML， 那可能哦，你还是用其他工具来做。会比较简单，所以各自有各自的强项跟弱点哦，这可能你要自己在针对不同的资料来源，你可能要做不同的处置 ，OK， 这个可能要注意一下哈、哦。那一样哦，不管哪一个工具都会有编码方式的差异哦，啊，大概都是差不多，就是 UTF-8 对上那个 BIG-5 ，OK， 啊，编号大概也许他们的那个编号啦或者名称哦，哎，稍有差异。不过大体上就是这两个不一样哦，其他我想请各位试一下哦。然后还有就是拿一栏药的话就是1，不要就是9 ，OK 这个部分哦。